韩国王宫用悬丝诊脉选拔太医，可面试者无一诊对，面试官失望离开。可院中一位盲人突然开口：“풍을맞은듯하옵니다。”面试官当即回头：“소경이야，네가그걸어찌하느냐？”아까발소리를들어보니다리를절고있었습니다숨소리간격이짧고불규칙한것이성격이조급하고참을성이부족해풍을부른듯하옵니다面试官继续拷问진맥도안해보고진단을그리내려서되겠느냐没想到盲人居然说애초에실로진맥한다는것은다헛소리입니다周围医生大骂他胡说而盲人则淡定解释글쓰는것은내명부마마들을진맥할수없는형편에서나온요식행위일뿐이고실제로는환자와의대화를통해진단을내려야할것입니다面试官面露微笑너라면어딜시침하겠느냐盲人当场施以银针中风的人随即有所好转按理说盲人是没有选拔资格的但面试官破例将唯一的入选名额给了他盲人经秀表面淡定但回家的路上一路狂奔只要能入宫为太医弟弟的医药费就有着落了破天荒的他去肉铺买肉庆祝肉铺老板表面说着恭贺的话却偷偷藏起了一块肉经秀一接到肉当即明白少了斤两但他还是什么都没有说回了家弟弟埋怨哥哥总是忍着可哥哥却告诉他이제형이어이만되면다좋아질거야突然弟弟犯病了京秀跑去医馆赊药却被郎中一脚踹出지금까지밀린게얼만데양심도없이京秀回到家看到病重的弟弟无能为力只能一次次保证等一个月后他的俸禄发了就好了第二天一大早京秀到宫中入职领路的御医只顾着看宫女京秀虽看不见却当即开口근데궁은반대쪽아닌가요御医仔细一看确实走反了但为了面子他只好哄骗京秀이쪽에그새로운질문이네可走着走着就偷偷拐了个弯京秀知道了却没有戳破宫里的人惯会见人下跌大家见京秀只是个盲人根本没人搭理他他在院中呆坐了一天甚至一个半大的孩子还故意使唤他分药材야소경이거어떡해그러니까시키는거지殊不知京秀的眼睛到了晚上却能看得清清楚楚第二天一大早准备来看好戏的孩子看着分门别类的药材目瞪口呆宫女侍卫偷情被人撞破可见来人是个盲人两人继续卿卿我我殊不知京秀的眼睛在黑暗中看得见但他只能假装没看见而宫女侍卫越发大胆当着他的面继续京秀是来送药材的一趟趟终于忍不住假装失手一个麻袋砸了过去给王上的妃子看病时妃子也无所顾忌直接当着他的面脱掉衣服面前秀色可餐可京秀也只能强装镇定继续诊治这晚京秀看到一个尿了裤子的孩子正在一旁偷偷洗裤子也假装没看见突然几个宫女冲来找太孙看京秀是个盲人问也没问而京秀抬脚踩住太孙掉落的裤子帮他遮掩过去太孙满是感激第二天太孙亲自来太医院帮即将反噬的世子父亲熬补药看见京秀就特意选了他但世子一回京整个王宫的气氛立刻剑拔弩张王上病重不出偌大的皇宫竟然没有一个人出门迎接还是宰相带着朝臣再三请求重病的王上才派人去迎接原来此次世子归来还带着清朝使者王上一心忠于大明不愿迎接的是清朝使者清朝使者嚣张跋扈连坐下的马在王宫门口大便整个朝鲜都无人敢吱声到了朝堂使者更是要求世子端坐王座传圣旨王上站着听训네가8년전에남한산성에서짐에게저질렀던행실을생각하면내너를조선왕에서폐위시키는것이옳을것이나王上目眦欲裂敢怒不敢言第二天京秀为肩膀疼痛的世子扎针准备离开时风吹灭了蜡烛世子体贴扭头想把针灸盒递给京秀却意外看见보이는구나아닙니다좋아世子瞬间意识到京秀的眼睛没有瞎这可是欺君之罪世子当即审问京秀京秀跪地求饶说出自己的眼夜中可以视物还提起家里病重的弟弟世子想起年纪相仿的太孙动了恻隐之心答应帮助京秀保守秘密然而等京秀再次见到世子是首席太医带着他去给世子治病烛光之下京秀打着下手隐隐觉得不对突然烛尽灯灭恢复视力的京秀震惊地看见世子浑身颤抖七窍流血而他手里的盆竟是满满一盆血水世子情况如此危机京秀扭头去看首席太医却发现太医一脸平静地望着自己京秀突然意识到太医正在毒害世子当即装作什么也看不见可太医看着惊慌的京秀却起疑心
针尖距离眼珠只有0.1毫米，金秀紧张地攥紧了拳头，可他不退反进，朝着针尖靠了上前。正在谋害世子的太医终于相信他是真的看不见，起身离开。佯装平静的金秀这才不可抑地浑身颤抖，一抬头正和七窍流血的世子对视。正在此时，宫女点上了蜡烛，金秀的眼睛再一次陷入黑暗。金秀跟随太医出门，听着太医撒谎世子已经退烧，却什么也不能说。金秀是个盲人，却能在黑暗中清晰事物，这才撞破了这场惊天阴谋。可世子曾饶过金秀一命，回到太医院，金秀拿起创伤药和银针，偷偷潜入世子的房间想要救人，可惜世子已经死了，而他的脑后还插着一根致命的毒针。金秀带着证物要走，却碰上太医折返，仓皇之间被箱子撞破了大腿。是夜，世子崩，王上悲痛欲绝，太医禀奏世子是得了疟疾，可宰相却当即拿出证据，世子死于毒药鼠芒草。可太医面上不慌，当即表示세자자가걱정되어서해시경에다시가봤는데저의초소에창문을넘어도망가는건맞습니다그자가도망가면서경첩에상처를입었습니다왕상震怒直接摔倒在地是他的麻痹症发作了모든문을걸어잠그고몸에상처난놈을잡아드려라내그놈의사실을갈기갈기찢어죽일것이야金秀明白自己被诬陷成了凶手，但他还是写了举报信，把真相告诉了世子妃。第二天，世子妃带着举报信闯入了王上的寝宫，还拿出了太医遗留的那根银针。此时金秀也在为王上针灸，没想到王上听完世子妃的陈述，竟然喃喃自语听到这一切的金秀惊惧万分，杀死世子的人居然就是王上。王上要世子妃说出目击者，回过神的金秀当即表示어이어르신은잘못없습니다어이어르신은정확하지있었습니다世子妃震惊地望着金秀，随即明白杀死世子的不是别人，正是面前的王上。世子妃脱口而出的话也让王上立刻明白他知道了真相。王上当面把毒药倒进世子妃娘家奉上的膳食里，然后指定一旁的宫女试毒，宫女战战兢兢，但也不敢不喝。随即宫女毒发身亡，王上突然变脸，指着世子妃大喊이사악한년이지시비를독살하려고선보를받을게다게다지금선보를받을려世子妃被抓，偷偷让太孙去找金秀。金秀告诉了太孙真相，杀死父亲的竟然是自己的爷爷。太孙崩溃大哭，为报救命之恩，金秀答应太孙会帮他救出母亲。在太医的住所，金秀找到了一封书信，是王上要太医毒死世子。金秀带着太孙找到支持世子的宰相，可宰相却说这不是王上的亲笔信。幸好太孙看了一眼信件，认出할머니말그시체가맞습니다可为难的是他们根本拿不到王上其他的左手笔记做对比，没想到金秀却说这个주상전하의오른손을마비시킬수있습니다第二天金秀为王上针灸，等到宰相安排的内侍赶来请王上手术圣谕，金秀立刻在王上右臂上扎了一针。就在同时，王上右手发麻不能动弹，不得已王上只能用左手写字，他刚写好字就要加盖大印。此时太医求见，指出谋害世子之人正是金秀。王上转头狠狠掐住金秀大腿，逼问他幕后主使之人到底是谁。眼看事情败露，金秀一针扎向王上脖颈，趁机给手谕盖上大印，带着证据逃离现场。最终宰相带着铁证和王上对峙，然而宰相并没有为世子讨回公道，而是当着太孙和金秀的面和王上做了一笔交易，只要宰相继续支持王上，王上百年之后王位就是他的，而太孙也将会被灭口。金秀不可置信地看着这一幕，却也无能为力，直到他走出大殿外，王上宣布是世子妃毒杀世子，当场赐毒酒一杯。金秀终于忍无可忍，当众说出了真相이영익을시켜세자저하를독살하였습니다그증자가최대감에게있습니다제가분명히보았습니다주상이이제그원전마저죽이려고합니다제가보았습니다제가분명히보았습니다
王上气急败坏，当众拔剑想要杀死郑秀，却摔倒在地，周围人面面相觑，一时没人上前搀扶。王上杀子杀孙，却最终没能留住孱弱的王权，最终太子妃还是带着污名离世，世孙被流放，金秀也被赐死。幸好行刑的侍卫偷偷放金秀离开。几年以后，王上大病，从民间征召神医，没想到神医竟然是金秀，他让王上和当年的世子一样暴毙而亡。走出寝宫，内侍问金秀王上的死因，他也说出了当年王上说的那句话。확실입니다